好，欢迎收看我们的岛。双溪河是北台湾少数的自然溪流，拥有原始的河岸与丰富的鱼类生态。但是从2006年开始，政府就在双溪河的两岸进行整治工程，让双溪河渐渐失去了原本的自然样貌。不过，从去年10月开始，一群双溪人结合起来，要求政府单位停止不当的工程。他们每一个人都曾经遭受过淹水之苦，却坚决地反对新建堤防。让我们来看看这群双溪人护卫家园、拯救河川的故事。他们每一个人家里都淹过水，就淹2次，我们这淹2次啊，街上淹3次啊。8年前大力台风的时候，那里就应该去大家，那这个高啊的，这个高啊，都是这个高啊，这冰箱拢老。被水冲走2个人，冲走2个人。即摆若看你经过，你若开始跑去行，即摆无成店面拢有大去。近10亿的经费拨下来，河川整治工程终于动工了。双溪乡的阿公阿嬷却全部出动，跟政府官员们说，他们不要抽水机跟堤防。做这个工程哦，实际上，对费这个工具，费这个钱，效果拢，唔使讲效果拢无我讲你讲，无你家看，做啥你家看，看有效果，绝对无效果，我讲你讲，对吧？这摕老百姓税金来冲这包厢有理人了。可是我们看，我们这一单3凹2个门，你用主体的是吧？不是办法，应该要做，但是不是那种方法做。双溪河的命运会因为居民的努力而改变吗？双溪河流经台北县贡寮乡与双溪乡，是北台湾第4大河川，也是大台北地区少数不受污染、依然保留原始河岸的河流。往溪里仔细瞧，你会发现鲈鳗、日本秃头鲨、台湾石滨、毛蟹等洄游性鱼类的踪迹。往两岸望去，只见野姜花沿着溪流绽放，为双溪河点缀着素雅的淡妆。为什么黄老师喜欢带学生来这边看？当然了，这里呢，一个风景漂亮哈，没有鸟的时候也很精彩。我们一边走一边往前。近年来，双溪河的美景也吸引了许多独木舟爱好者来这里体验泛舟的畅快。但从2008年开始，双溪河有了改变。双溪跟贡寮真的是很漂亮又很临近台北的一个大家常常来休闲的地方。那我们自己也常常在上面划独木舟，然后你就会很明显的看到，就是你划台北市的基隆河的时候，你一点都不会觉得感动，因为两岸就是很高的堤防。然后去年划这条河的时候，两岸就是那种就是树枝啊，然后都是草背，然后就是绿油油的，很美。可是今年滑的时候，你就会有一点觉得你已经夹在堤防之中了。对，那等它更盖好的时候，其实那个照片一照，你会分不清楚你是在双溪滑还是你是在基隆河划船这样子。原本自然的河岸，一点一点被石龙与水泥堤防占据。治水工程在双溪沿岸如火如荼进行。之所以会急着整治双溪河，主要是因为近10年来象神台风、纳莉台风、纳坦台风接二连三，重创双溪乡与贡寮乡，卷走财产，甚至夺走许多村民的性命。然后没想到我们搬进来2个月就淹了，就是象神。然后那时候是想说，可能100年难得一见吧。结果不到1年，第2年又是纳坦又淹，而且第2次淹的水位更高。我记得第1次大概差不多这里吧，然后第2次就已经比我高了。然后等到纳坦的时候是淹到2楼。旧历7月29了，纳莉台风是旧历7月，已经8年了吧？
这样足可怜的，可怜。这边被水冲走2个人，冲走2个人。民国94年，政府提出一淹水地区水患治理计划，预计在民国102年之前，分3期整治全台湾270条县市管河川与区域排水，总经费高达1160亿。其中，双溪河的整治初估近10亿。在2007年年中，双溪河整治工程正式动工。在双溪河下游贡寮德兴宫附近住着10户人家，淹水是居民共有的经验。为了与洪水共生，居民们纷纷把房舍跟庙宇垫高。就是政府觉得为了要照顾这里的大概10户的居民，所以就决定要在沿河盖这样子的堤防，然后堤防可能就是从那边开始延伸嘛，然后一直就是为了保全这10户，要把这10户包起来，然后做这么长的堤防，其实需要好几千万的工程经费。那你去换算，如果这10户变成是洪灾的保险，或者是垫高房子的这个金钱，其实远远是低于花这个几千万去做这个，就是这个土堤、这个护岸或架高道路的这些工程经费。就真的是一个很毁灭性的工程，就是它整个已经把整个地景都改变了。然后我们真的很怕说最后的结果就是像台北。就是像淡水河流域这样子，然后筑高堤，虽然说他现在做的是土堤啦，然后下游做了之后，上游一定会出问题嘛，然后就一段一段的往上游，然后整个双溪河就整个毁了。堤防是解决淹水问题的唯一方式吗？我们与当地居民从出海口溯溪而上，一一探索双溪河泛滥的原因。双溪出海口南岸是著名的福隆沙滩，居民指出，这几年因为工程的关系，导致沙量减少，沙滩变薄。每逢台风大潮，海水更容易倒灌进贡寮市街。继续往上走到田寮洋湿地，这里是双溪河下游赏鸟的绝佳地点。这片湿地本来是天然的滞洪池，保护下游的村落不受威胁。但是因为北回铁路穿越，滞洪的功能遭到破坏。在20几年前的时候，那个宜兰线铁路扩宽工程的时候，把田寮洋一分为2，他把筑墙的方式把田寮洋分成2个地方。上游的水下来之后，很不容易往下游排，那下游又没有办法很容易的把水引到大洋去，因而造成贡寮街的这几年的淹水现象。民国60年代，北回铁路拓宽工程导致洪泛平原被切割。到了民国80年代，12米宽的基福公路横越河道。河水通路缩减，双溪河也失去了自然伸展的空间。我们认为是下面那个福基公路一完工以后才淹的。为什么？因为它是一个泛滥的一个平原，本来洪水来的时候它就会泛滥啊，结果它没有高架，那个福基公路从这个S 型的河川经过，它没有高架。变成洪泛区呢，就一分为2，它不容易这样马上掀开来水啊，所以就会围堵。各种交通设施沿着溪流而行，像是为河川套上一层又一层的紧箍咒。这些工程平常没有人注意，却是造成灾难的元凶。就是这条溪叫左分坑溪，那上游的水都是从这个涵洞里面出来的，虽然只是一个小溪，但是这个涵洞就越缩越小，为了铁路的关系，
把它缩小了，所以现在上游的话很容易淹水。那结果今天我们来到看到这个不知道哪一个工程的单位，竟然把这个涵洞堵起来。你山的时候就侪条小溪流，然后瞬间的话，伊水落来的时阵有无？然后拢扣来这条嘛，扣来这条时候，你一瞬间的时阵就排不出去啊。如果你涵洞它水啊，然后又有夹带一些树枝嘛，因为你涵洞那么小的树枝会卡掉啊，你就都接到更啊。然后还有一点，出去的时候碰到那个牡丹溪，如果当时牡丹溪的河水也很大的话。河水阮遮就一定接到出来啊！接到出来，阮住在后壁遐，拢一定着的啊！那你的时候，阮兜嘛用咧规楼十关啊，那头嘛是啊。河水的出路被挡住，每到豪雨，附近的马路就成了新河道，沿着公路倾泻而下。这含路，迄个车就拢流去啊咧。就是迄港收细坑头无落，才拼遮出来。伊问偌悬？因这个因差不多一半较低啦，这个是因一半较低。啊是好你家在迄句争取这条路，才有水拼无落，才拼遮出来。啊无干硬人个搁较惨。除了铁公路的夹击之外，双溪河也遭到私人与公家的步步紧逼。在上游支流牡丹溪与平林溪汇流处，是双溪乡人口最集中的地方，也是淹水灾情最惨重的区域。这本来就是这个房子没有那么靠溪，因为公所他就帮你做挡土墙，越做越往溪里面，他就挪一个乡长做一点，他就挪一点，再一个乡长做一点，他又挪一点，一直挪出来，那就没有公权力。这个公所本身也是违法，还有这个公园也是，这个公园应该侵占15米、15公尺至20公尺。在另一边，双溪高中往河岸扩张，加高堤岸，辟建7弹场，这是影响水流的重要因素。这边本来的那个弯曲的河道一般都比较宽广，像这边就是说因为工程的关系把这个整个做起来，这个以前是很低，从那边斜的下来，所以说大水以后它有比较大面积宽广的一个来排水，现在这样做起来以后那就是说整个会影响那个水流啦，所以说像纳坦台风就整个这个校区全部都淹水。在河水不断的冲击下，双溪高中的边坡已经崩塌，断裂的路基不禁让人担忧，下一次洪水来临时，河川会不会把占用的土地一口气讨回去？继续往上游前进，这里是双溪乡的支流牡丹溪。原本以为可以见到清澈的野溪，没想到却是一层又一层像水泥阶梯一样三面光的河床。因为早期如果从考山上面的时候下雨，或者双溪这个地方下雨，牡丹这个地方下雨的时候，它会在两边的梯田有储水作用。那现在整治下来的整个把梯田已经都废掉了。就本身没有梯田存在，那又水沟化以后，所以在上面只要一下雨的时候，很快就马上流到双溪的街上去。双溪上游的山区位于东北季风的迎风面，是台湾雨量最多的地方，又称为雨集。在早期，丰沛的雨水滋养着无数的梯田。对农民来说，水是老天赠予最珍贵的礼物，代表着1年的大丰收。如今梯田荒芜，雨水竟成为一种负担。咱古早人定咧讲山泉熬数水，
咱咧形容讲山顶的田吼，拢看天才有水的时阵吼，拄着落大雨的时阵，伊足好蓄水。啊，水若蓄了就变地下水啊。民国70年了吼，咱这个水田吼，就拢一直荒废啊。水田嘛是算讲迄个3、4千甲吼，无去啊。吼啊，变做讲无去了后，变做讲上游的这个水的这个生态吼，就产生微妙的变化。譬如讲，我即摆来你讲讲，较早有水田的时阵啊，若落大雨的时阵吼，咱溪底的水吼，就袂一个限路的。但是即摆来看啦，小可咱即摆水果小可落吼，这就是顶港啊落大雨了吼，水限路，就表示讲咱的整个生态系统吼，拢无一个沉淀啊，无一个算讲小可舒缓的空间。在平林溪河畔经营农场的庄豪雄担心，现在的整治方式只是把双溪河当成另一条基隆河，忽略了双溪是一个农业乡镇，把水围堵在堤防外，只会让农业更加萎缩。20年来，创什么设施来了，才会淹水，是咪讲对遐个物件首先来做改善甲检讨？啊，毋是讲话都对这个未有毛病位吼，一直做。啊，本来已经产生毛病，你就讲啊，迄安尼无法度啦，无法度过来征收土地，乡溪的土地嘛是真有限啊。啊，你这个土地这征收，遐征收，啊，乡溪的人吼，大部分拢是农友啊，伊就靠这个农地吼来种作啊，已经无其他的这个就业机会哦。啊，你搁把农地当作讲，啊，这袂使，就过来征收过来创，啊，安尼上届就是农友吼，伊就愈来愈无迄个吼趁钱的机会安尼。世居在双溪河畔的居民从小看着双溪河的改变，他们非常清楚双溪河的问题在哪里，什么是造成淹水的真正原因。但是规划单位似乎没有听见居民的声音，直到整治工程开始动工，居民才惊觉这样做有问题。我们乡民是很错愕，因为我们是觉得说，这个河水有淤积，应该挖深，哦，像这个也是都这个淤高的，这应该挖开来，让这个水能够深，能够开，尽量回到河川的本来面目，这样就好了啊。结果他说要用做堤防，所以阮希望哦，政府发这笔钱嘛是阮百姓大家共同来出的啦。阮百姓嘛应该要有淡薄的迄个监视权就对啦。阮毋是讲要来安尼夺转人的迄个资源的来路，阮毋是要共争取讲人夺人的钱财来源就对啦。阮是讲你敢做，爱敢做，互阮乡溪人生命甲财产的安全啦，这个是较重要。为了反对新建堤防与抽水站，当地居民发起联署。他们认为河川整治不是加高堤防就好，应该是要根本解决造成淹水的原因。在2008年12月5日的地方说明会上，居民纷纷站出来告诉规划单位，他们不要现在的整治方式。我们现在目前这个规划的进度大概已经接近尾声哦，所以大部分的方案都已经蛮成熟了。那各位乡亲如果对我们有任何这个疑问的话，那欢迎大家提出来哈，那我们会然后回去之后跟县政府这边做一个妥善的商量跟处理。较早我做囡仔的时啊，70年前的做囡仔的时，超过我是3人管的水深啊，现时我来用撩过啊，可能就到这尔。所以你要了解啊，这个土石拢全是无提出来，你爱了解伫个。所以我的看法啦。恁讲什么用抽水站什么，我就讲迄款的是完全是浪费的一种的行为啊！你应该尔吼做一遍解决，溪底你甲清理一米落去，对孔仔寮遐直直开始直直冲到这起来，平南溪一含这个牡丹溪溪，迄带遐一米的石头啊，甲清好起来，遐石头拢着摕带去，毋通摕起来搁做花，也是讲。石头尔摕去卖，
啊沙中央就该摕来放去深的，要大水搁强来，啊搁一定要搁做嘛。啊，搁第2次的工程，第3次、第5次你嘛做未完成。他做了很多的合题，他就必须设置很多的题内的抽水站，对不对？好，请问你规划公司有没有考虑后续每年乡公所要维护这些抽水设备的经费？你是不是站在政府的角度，你要考虑后续管理的问题？但是你若讲啊，这个水大来吼，对溪底引导起来吼，根本你的抽水站就失去这个功能吼。所以讲吼，啊有人啊过来吼，引水了吼，水佫排袂出去。你都讲吼，灾害的，这都是讲一个比较当时吼，因为这早期设置的设备吼，啊造成这个算讲有当时若灾害发生了吼，更加严重的后果安尼吼。民国92年水利会议的结论。政策主张总共有5点，其中第3点是说生态治和，保育水域生态及自然景观。我也希望各位能够好好参考，水利署本身很原则性的规定，然后用这些原则来看我们目前的设计究竟有没有符合这些原则。地方的压力越来越大。2008年12月23日，台北县政府水利局的规划人员到现场勘查，一听到政府单位要来，双溪乡30-40位阿公阿嬷一早冒着绵绵细雨聚集在桥头，他们希望满腹的焦急跟担忧，整治河川的规划人员能够听见。结果你即马，这堤防做悬落去，后壁你搁添甲这个路边悬。你的堤防这么悬，阮后壁变水渠啦。你才有几条？变成池塘啊！才有一条最高潮。我是讲，你这规个围开一架路的。儿童公园它本来是占的那个，本来儿童公园是低洼下去的，它把它填土填高了，这都不应该。要做的话，就是要正本清源啊，正本清源就是要回归那个基本面啊，基本面的就是我拄仔讲的，就是讲把河川的地基土的所有的障碍物做一个适当的处理，唔是讲做迄无法度啊，真的讲大项代志拢做咧无法度的时阵，唔是讲鼓励挥华，阮这变成大家拢做平和，做迄落，无你讲譬如讲桥跳无法度改善，你也较激进的我招100个人去顶头铁路顶头，铁轨顶头你看有法度引起大家注意甲关心无？袂使讲都拢讲无法度解决，阮乡下人饮水饮到安尼，大家拢要饮到肚死。你这样做不行啊！你这是你是图你们方便而已啊！你们做工程，我这工程做好，规划好，好像我们做他们工程，但是你们考虑到我们像以后你们做完了，你们走了，可是我司机在这边呢。已经随子女搬去罗东的阿公吕凯成，听说有官员要来，清晨6点就搭车赶回双溪。6点半我都6点外就坐车来了，你知道？对哦。我讲啊，今上街了是无够人，你工程人员甲包厢若好就好啊，拢乱做，这个拄爱第下人行口的啊，像这土拢该存咧溪底咯，这使存咧溪底，这使存咧这咯，这变作缩小去，水啥都排无路啊，这款的都大可恶咧，讲真正，这款我来看一个条件是，对，我虽然唔是讲治水的这专家，但是呢。做囡仔就看较淡，是吧？无种嘛一步熟了。眼看自己的田地变成堤防用地，深潭被填平，他说他宁愿不要政府的征收费用，自己的田被淹掉没关系，但是堤防不能这样做，会产生更大的灾害。今仔日哦，做安尼，佫会使存，你这土存咧溪底落，溪底比应该填起来啊。溪自然这边哦，这边看过迄边的，迄边规个整个拢受灾啦，受这水灾。哦，你做安尼，你这有监督啊，毋是无监督啊？你监督会使你咁设计讲啊，这土会使存咧溪底咯，袂使安尼，袂使啊，对无？工程咁设计安尼，那设计安尼，这就是讲已经这哦，最浓哦，做迄落，这是对包厢有利啊，对
住地面哦大灾害、大事情。哎呀，这拢死啊，这是死无完，对啊，这死路一条啊，这做这。在双溪支流丁死兰溪附近，原本的红泛区现在盖了水泥堤防兼脚踏车道，让原本的河川断面更为窄小。假定说这个提案是要为了保护里面的居民也不少，但是很明显啊，这个提案也没有比里面高啊。那这样子的话，这个提案究竟是用来做什么的呢？根本就没有达到保护里面的目的。我的看法是说，为脚踏车道而脚踏车道。基本上50年不易改。50年的频率。对。不是治理线基本上就是在这里，照之前的治理线。洪水会淹到那边，并不代表说它规定的新水区就是到那边。洪水是说，像那潭那次大概是500年一次频率的洪水，那当然有可能会淹到民房湿地。规划单位与民众对治理线的位置看法大不同。规划单位同时也坦诚，以50年的洪水频率做堤防，根本挡不住纳莉或纳坦这样的天灾。另一方面，住在一旁的居民担心，暴雨来时，山上的洪水将找不到出路。顶头小溪嘛10几公里，遐溪嘛几公里，伊即摆倒来，阮搭这个出水口尔，然后这条双喇帮，阮没有逃命的机会。我们希望是土地公共法，还有自然公法，就是土地公共法。好，谢谢。土地公会帮忙解决双溪河的困境吗？12月23日下午，一向主张非工程治水的台北县副县长李宏源来到双溪视察。他们这边的改善要大概10年的工程费，这样做桥孔事实上是造成这附近的。对，那对，他们要多久可以改善好？他们就直接讲都不要钱，没有钱要找钱。居民当然也不放过这个陈情的机会。你唔通敢围起来，阮双溪人东北角管理处人伊做观光局研究讲，双溪一个田园景致吼是上赞的，是北台湾讲做咱迄个4大河川内底咱上清的。但是你即摆若你围好创好了，双溪阮乡公所要推展休闲观光吼，我嘛是算我乡公所的解说员哦，我著失业啊，著无头路啊，我若无头路嘛，足侪人对我无头路。不只是居民，就连双溪乡长与乡代会主席也站出来指出，河川整治不能牺牲生态。咱河川整理啊，根本就是减少这灾啊，也这样配合整体休闲旅游，尽量用生态休闲的方式来做，乡民当减少灾害发生。另外，乡民希望当促进因为生态旅游嘛，促进地方的关联。对防洪区外的东西啊，唔当别记，用自然保留下来的财产，让水族生态生存空间，这是进懂了。居民我觉得很感动，就是说他们大概很关心这个地方所以每个点到底出什么事都知道。我是觉得看现在我们看能有一个下来，大家真的把比如刚提到那一条，这治理计划线有在调整嘛？那到底当时调整有没有道理，还是说应该回到本来那一条线？在居民轮番陈情之后，副县长李宏源最后做出裁示。双溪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溪流。那我今天到这地方来，我们也非常感动，说双溪乡的乡民对这个生态保育是这么样的重视。当初的做法是非常传统的水利工程师的观点，那这个也不能说他们不对，是非常传统的一个观点。那我们也很希望说，双溪当做一个总体治水的一个示范，我们把不同行业的这些专业知识全部整合起来，然后半年之内提出一个不一样、兼顾所有人的意见的一个治理方式，然后我们一起把它给做起来。因为双溪要做，我觉得有成功的机会，是因为居民的共识很强。要是居民的共识希望做堤防抽水站，我们是一点办法都没有，所以我们很希望叫做名气可用了。我是一条没有烦恼的河流，微风缓缓推着我的
蓝是我最喜欢的颜色，我轻轻地涂抹在伤口。我是一条没有忧愁的河流，飞鸟鱼儿大树是我的朋友，我躺下来变成他们温暖的家，这画面太美，这画面太美，他们替我赶走寂寞。历经1年的努力，双溪居民终于力挽狂澜，凭借着自己的力量，对当地丰富的知识，成功地扭转了双溪河的命运。未来双溪河将流向何方，就要看治水的官员们怎么做了。大家可能都读过大禹治水的故事，但是这个几千年前的老故事似乎还是在现代社会中不断的上演。我们很高兴见到双溪河的整治可以因为当地居民的参与而改变了。毕竟真正的民主就从关心身边的议题开始，而你我都可以是拯救河川的现代大禹。接下来我们要来关心2009年的第一个星期发生了哪些环境新闻。高雄县大发工业区1个月来连续发生4次有毒气体外泄，造成附近潮寮国中小学超过100名师生不适送医。环保署从空气样本中所分析出的物质来进行比对，怀疑来自荣工大发废弃物处理厂、联合污水处理厂、长春人造树脂、联世电子、台湾史都特5家工厂，另外还有春春兴实业、瑞曼迪斯2家空桶清洗厂，都有可能是产生空气污染的源头。不过，目前仍然无法明确查出确定的污染源，环保人员已经进驻厂商进行监测，但是当地居民对于环保署迟迟无法查出元凶十分不满。根据统计，光是去年，台湾就有将近950万只手机报废，但是却只有18%的民众会做资源回收，造成资源严重浪费。为了提高旧手机回收率，环保署和15家通讯业者合作，从元月15号开始，在全台设置2000个手机回收据点。民众只要看见贴有标章的门市，都可以将废弃手机和充电配备拿去回收，不止减少资源的浪费，也可降低对环境的伤害。12月29号，环评大会有条件通过了中油林园工业区3000更新扩建计划。未来中油必须配合高雄县政府的都市计划，协助林园乡往生态城发展。另外，每隔5到10年必须进行当地健康风险评估和流行病学调查。不过，对于中油必须负责的绿化面积、产能降载和温室气体减量的时程都没有做出决议。环保团体质疑，在缺乏实化政策环评、健康风险评估和地下水污染尚未厘清的状况之下，环评大会通过此案，将让已经承受30年石化污染的林园乡民继续遭受毒害。去年2月，澎湖海域发生罕见的寒害，造成大量鱼群冻死。中研院生物多样性中心的研究人员在潜入海底调查寒害影响时，却意外发现，在水深13公尺处，有着绵延200公尺长、高约10公尺的柱状玄武岩地形。学者表示，这种地景可能是1800万年前火山喷出的熔岩，经过风化和海水拍打所形成，是世界上少见的海底奇景。不过，关于这片柱状玄武岩的详细面积和生成年代，都还必须进一步调查才能厘清。嘿啊，艰苦啊，当下输着我的口，我正讲嘛是用要口出来，看着迄孙仔。